带来的是我的第二个修复视频。这一次的修复是修复了一辆模型车，这个模型车是我从网上去购买的，它是在中国80年代的一个进口玩具啊，距离现在也是30多年，接近40年的一个历史了。购买的价格是比较贵的，不是比较贵啊，是特别贵。但是仔细想一下，又不算特别贵，因为在中国80年代的时候，那时候肯定是更贵的一个价格。我那时候玩不上，对吧？现在买来玩一下可以。现在开始做拆卸的工作，这个轮胎是直接拧上去的呀，所以直接把它拧下来就好了。这个模型车的损坏其实相对来说比较低，除了一些零件的变形还有生锈之外，最严重的就是一个轮胎，那个轮胎是已经破了呀。拆卸的位置是这辆卡车的驾驶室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。如果你有任何建议或者想法，也可以留言区去看每条评论。这第一件事。这辆80年代的进口模型就要全部拆卸完成了，最后把铆钉给它去掉。这辆模型车确实是一个老物件啊，在很多地方还有一些虫子留下的痕迹。这就是全部拆完的零件，零件其实不算特别多，因为这个模型车比较大，这一辆80年代的进口模型就全部拆卸完成，要开始进行修复的工作。这些零件损坏其实都不算特别高啊，除了那个轮胎。现在是要先脱漆，因为我是没有拖砂机的嘛，所以要出修之前得先把油漆给它脱掉，用的是脱漆剂。这个脱漆剂不是特别好用，因为它脱的不是很干净，下一次得重新找一层脱漆剂。现在把所有的零件都涂上脱漆剂之后，要开始把油漆给它刷掉，用的是清水加铁刷子。这个刷子看着像铜刷子，其实它不是铜刷子，它就是一个镀铜。现在把油漆涂完之后，开始进行电解除锈，用的还是小芝麻加食盐的方式。电解除锈是一种比较简单的除锈办法，就是用一个直流电源，然后找一块废弃的钢铁，用正极去连接废弃钢铁，然后用负极去连接你需要除锈的东西，然后电压大概在10伏到20伏之间。具体的持续时间就看你生锈的程度而定，但是这种除锈办法它不会除锈的特别彻底，最好的除锈方式还是喷砂机或者说除锈剂。现在就开始电解除锈了，红色是正极，黑色是负极。我这一次用的电压是20伏的一个电压，在吃东西的朋友最好是直接跳过这一段，因为这个电解除锈的水确实是比较恶心的。但是也有一些朋友是特别喜欢看电解除锈这个过程的。电
了一遍，这个过程被我省略掉了。然后就是用砂轮机加铁丝轮把所有的零件全部打磨一遍。我上一次发油灯的修复视频的时候，有很多朋友说我这个砂轮机这样摆在桌子上不安全。其实我也知道不安全啊，但是把砂轮机固定到桌子上的话，它的声音会特别响。因为这个桌子不是很稳，所以就导致它响得特别严重。我不能固定到桌子上，但是我会注意的，好吧？现在所有的零件都打磨完成了，开始喷漆。现在是喷漆，喷一个灰色，然后用砂纸打磨。这一步用砂纸打磨的目的是为了让面漆有更好的附着力。用细砂打磨完成之后，就开始喷面漆。这一次的修复视频让我觉得最不爽的地方就是喷漆了，因为我喷底漆是喷了2层，然后喷面漆是喷了4层，中间这个等待时间太长了。我不知道是我的手法问题，还是说我买的这种漆有问题。我觉得我手法是没有问题的，因为第一次发完油灯的修复视频之后，你们当时说我喷制喷漆的手法有问题，然后我就去查资料、看视频，然后学习。我觉得我这一次喷漆的手法是没有问题的，应该就是我买的这个制喷漆有问题，反正喷出来效果不是特别明显。所以说还是要尽快把纪念喷塑机买到，用纪念喷塑机就不会有这么多事了。刚才是把所有的丝袜零件全部清洗了一遍，然后现在再给车轴除锈，用的是电钻加砂纸，就是除锈完成之后的一个效果。这个车轴我是做了防锈处理，我把这个过程没有放到视频里。现在是给这个零件做一下抛光的处理，刚才是涂了抛光料。这一次的修复视频可能大的方面没有太大的毛病，都是小的地方。但是最大的毛病就是这个修复视频没有组装过程。其实我是拍了的，而且我还拍得很认真，但是我相机没有按开始，所以在全部零件修复完成之后，就直接跳到了最后的一部分。因为我发现相机没有按开始的时候，已经组装完成了。所以我就没有去把它重新拆卸了，然后再去组装。现在就是这一台80年代的进口模型全部修复完成的样子。这个修复视频见过的画面比较多了，片头片尾都是它。这就是整体的一个样子，看着还是蛮酷的呀，因为前后对比其实还是比较大。其实我不只买了1个，我买了3个，大中小。